大的一段时间是真的是不知道为什么我要来做这些事情，但是就是父母亲说啊，我们就很配合的去做。那是一直后来到侯雪有印象，应该是一直到上了博士之后啊，侯雪才开始有去CN3有这个四年教育班啊，那侯雪就开始去从新民班开始去上啊，那就是在慢慢的听课的过程当中，也慢慢的去明白我为什么要留在佛堂啊，那留在佛堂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啊，那我要存的什么样比较正确的心态去行功了愿啊，去度人啊，然后去学习等等的一切哈，那是后来呢，一直到最近这几年啊，后学呢又比较有机会啊，那去接触到了种种的佛经啊，那就是这样一路这样慢慢看，慢慢看，慢慢的后学就发现哦，在经典当中呢，后学找到了真正的答案，就是为什么我们这辈子会来到人世间，那为什么我后学要花这么多的时间在道场的一个真正的原因哦，那从经典的答案当中呢，其实也不断的在确定后学的信心哦，那很明白的知道哦，很清楚的知道呢，就是这辈子就是要先来发心哦，发菩提心，想要来修行，那最后呢要来成佛。那当然说成佛哦，好像离我们好遥远哦，但是呢，其实那个就是一个最后的一个目标哦。但是呢，其实一开始我们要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就要很清楚知道我的终点是什么。那最近呢，这个、台湾很流行骑脚踏车，或很流行这个马拉松哦，就是路跑。那相信呢，每一位参赛者呢，他们在起点的时候，其实他们应该很清楚的知道我的终点到底是哪里哦。如果没有对终点不清楚的话，那就会发生一件很有趣的事。或许去年在新闻报道上看到一则笑话，还不是笑话，真人真事的事情。他说呢，英国呢举办了一场马拉松赛跑，然后呢有1000多个人去参赛，那到最后呢，时间到了，只有一个人抵达终点哦，那其他的1000多个人都没有抵达终点。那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其实很简单，就是抵达终点那个就是第一名，那其他的人都跟着第二名跑到不同的方向去了哦，所以那个那场马拉松呢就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过程哦，所以代表说，我们好像不能只有单纯的跟着前面的人去做某些事情而已，而是呢，我们在起点的时候，我们就要很清楚知道，我最后的目标哦，到底是什么地方？那过程呢，我们应该要怎么去实践它啊？所以呢，我们要来。一开始呢，要先把这样的一个发心啊，菩提心呢，把它发出来啊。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其实，在很多佛经里面，其实也有谈到发心的重要性哦。那这我们后面再来谈。那第二个呢，有了发心之后呢，我们就要有愿哦。愿呢，就是我要开始有目标哦，然后我要开始去怎么去准备。哦，那慢慢的去实践它，哦，那到最后才能有所的成就，哦，所以你看哦，一场马拉松它其实也是心愿行政的一个过程啊，吼，哦。好，那这个我们先来谈信，哦，心愿行政，在我车子的后车厢，不好意思，好，那我们先来谈这个信的部分呢。信愿行政呢的信呢，它其实可以把它解释成信心啊，或者是信念啊。那一开始呢，我们就要对这样的一个修行的路是
要侯雪刚一开始讲了，我们要把菩提心把它发出来。那各位前辈可能会问说，哎，什么是发菩提心？哦，依照佛教依照佛经的讲法呢，发菩提心就是发成佛的决心。哦，我知道呢，我现在虽然我现在还做不到，可是呢，我知道我现在只要按着经教的方向去做，哦，那我最后呢一定可以成佛。哦，所以这个师母老大人在实训当中呢也有谈到哦，这个摸得着根的成佛祖，摸不着根的瞎修行。那到底这个根呢是什么东西？好，那如果依照我们道场所说的哈，我们就会知道，我们一开始呢会先有一个求道的一个过程。那求道的过程呢，就是在告诉我们每一个人的内心会有每一个人的身上呢会有一尊自信佛，就是我们讲的灵魂或者是灵性。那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我们要不断的去往内去修，哦，就是把我们的自信佛呢，把他的身上染着的这一些灰尘啊，这一些污染，慢慢的把它清理掉，把它去除掉。哦，那当我们把这一些这个贪嗔痴慢疑啊，还有这个种种的这一些污染去除掉之后，其实每一个人的佛性是没有差别的，哦，所以我们的佛性跟释迦牟尼佛、跟我们的弥勒佛、跟观世音菩萨的佛性其实都是一模一样的，哦，只是呢，他们呢是比较圆妥妥、光灼灼的，那我们呢就是还有一些污染，哦，那我们透过修行，慢慢的把这些污染一点一滴的把它去除掉，哦，那什么是根呢？其实就是我们要往我们的内心的这一尊自信佛去修，哦，那求道呢是让我们找到我们身上有一尊自信佛，哦，所以这个一开始呢我们在道场当中就先把我们点破出来了，修行呢就是要往我们的自信佛去修，哦，那这个呢就是师母老大人讲的这个叫摸得着根。好，那再来呢是我们在了解这一些东西之后呢，我们在道场听了不少的课程，那不知道各位前行有没有去想过，为什么我为什么要修行？为什么我要修行这件事情？哈，那后雪呢，曾经在十几年前，后雪刚在学界这样学习的时候呢，后雪其实跟不少的道场二代聊过这个问题。包括博洋啊、文浩啦，甚至狄山呐，哦，其实后雪跟他们聊过这个问题，说，请问为什么你要修行？为什么你要在一贯道的佛堂修行？哦，那其实一开始问这一些学长姐这些问题的时候呢，哎，后雪统一得到同样的答案，就是我不知道。各位前辈有没有觉得很有趣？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要修行，可是我却留在这个道场，留了十年、二十年，哦，然后呢，每次有班就会出来度班，然后有服务就会去服务。可是竟然在这样的过程当中，他不知道为什么他要修行，哦，所以后雪就觉得，哎，这个好像蛮奇妙的。那后来呢，后雪就慢慢的跟这些学长姐慢慢的去聊。哦，聊说，哎，为什么我们的灵性是怎么来的啦？然后种种的一切，哦，那释迦牟尼佛讲了什么东西？哦，那慢慢的，哎，好像越来对为什么要修行这件事情，好像越来越清楚。哦，那越来越清楚呢，其实我们就会越来越接近开悟，哦，越来越接近明心见性。哦，所以开悟跟明心见性其实离我们有没有很遥远？或者觉得其实并不遥远，是因为我们没有去深入的去探讨它。哦，当我们对这件、对修行、对经典越来越熟悉，然后呢，越来越明白到底释迦牟尼佛讲的佛法是怎么一回事的时候，其实那个离开悟、离明心见性的状态其实没有很遥远。
好，所以这个呢有待于让各位前线呢可以好好的在接下来的过程当中呢不断的去问自己。这个李典孝德李典兰师呢，这个上次呢跟我们聊天的时候，他就跟我们几位这个学界的伙伴呢聊到这一件事，他就说呢，这个身为讲师哈，你要不断的去问自己，为什么你要来修行？要不断的去问自己这件事情，为什么你要去讲课？为什么你要去度人？哦，那李老师说呢，当我们不断的在问自己为什么，然后你就会去找答案。哦，那在不断的为什么找答案，为什么找答案的时候，其实慢慢的你会越来越清楚知道，修行的本质到底是什么。那如果越来越清楚的情况之下，诶，好像慢慢我们会有一种共识，就是，诶，这好像本来就是我应该要做的，而不是别人拜托我去做的，哦，那更不是别人希望我去做的。不，各位前线，我们要来思考这件事，哦，修行到底为谁而修？哦，当然是为自己而修。那既然是为自己而修，那道场立下了这么多的一个行功了愿的机会，哦，道场立了什么样的机会让我们去修行呢？我们先来思考一下。第一个，各位浅显，为什么道场要让我们去渡人，渡人来求道？哦，这个很有趣哦，这个大家可以来想一下这件事情。为什么我要去渡人啊？为什么要渡人来求道？哎呀，别人去渡就好啊，为什么我要去渡？哦，那后雪呢？那一天仔细的想了一下，因为后雪就发现道场呢，他开了这样的一个三朝普渡的一个方便法门。其实啊，各位浅显，渡人呢是在成就我们每一个人的慈悲心。哦，因为呢，我透过渡人的这样的一个过程，然后呢来体现，诶，到底我的慈悲心有没有发出来。诶，那当然对啊，因为如果我的慈悲心没有发出来，我就不会想要去渡人求道啊，因为渡人求道是点禅师的事情啊，是你认的事情啊，是别人的事情，干我什么事？可是呢，当我们有这样的想法的时候，其实我并没有在修行。那有在做这些事情的人呢，他就透过在度化众生，然后来展现自己的慈悲心。那再来呢，去渡人的过程当中，他一定没有这么的顺利，哦，因为呢众生有种种的烦恼，有种种的执着，所以当我们开口去渡人的时候，诶，对方不一定会觉得这很重要，哦，那当对方他没有觉得很重要的时候，各位浅显，这个时候呢，这个仙佛菩萨就要我们去训练我们的那个智慧，我们的般若智慧，哦，为什么？因为对方还不明理，所以呢我们就要去善用我们的智慧，去找出种种的方法，然后呢还可以去度化他。哦，所以你看到，哦，我们道场的很多的前辈者非常的有智慧。为什么？他这个方法，第一个方法不行，他就换第二个方法；第二个方法不行，他就换第三个方法。哦，这个从这个宋初一十五的靖国，哎，不行，然后再来呢，就去他们家泡茶陪他聊天。然后那如果不行，哎，我那个我们佛堂呢有圆游会，哎，约他来逛圆游会。看，我们想了很多种很多种的方法，都是为了要去展现我们的般若智慧，哦，然后呢再把慈悲心发出来，那我们就会慢慢的去落实，哦，有这样的一个方式可以把众生一个一个接引到佛堂来。所以各位浅显，渡人求道呢是不需要别人去这样逼我们做的。为什么？如果你想要修行，你自己就会去渡人求道，哦，那个是或许在佛经当中，哦，去体会到的。哦，那再来呢，
这个除了渡人之外，那这个人求完道之后，接下来呢？诶，渡人只是让他明白他有一个自信佛，哦，渡人只是让这个求人跟我们的弥勒祖师的缘分，把他这一条金线把它接起来。可是呢，不是这样就结束了哦，各位贤贤，我们接下来要去做的是，接下来我们要用种种的方法让他越来越明理，越来越知道为什么要修行，然后呢约他出来入班，哦，约他出来当志工，然后慢慢跟他讲，为什么要吃素，哦，吃素到底对我们身体有多健康，哦，吃素对因果有多么的重要，哦，那最后呢就要引导他走入清口，哦，那清口之后呢就要开始去学很多的东西，哦，那我们就要去思考，那为什么要学道场这么多东西，要学礼节，哦，然后呢又要去学当讲师，哦，然后呢道场又有什么干部培训班要培训什么什么，为什么要学这么多东西？其实学这么多东西都是为了让我们本身的能力提升，哦，那我们才有更多的智慧可以去做修行跟度化众生这件事情，哦，所以慢慢我们就把这些状态回过头来都来看看自己本身，哦，自己是因为我想要修行，所以我才会去做种种的行功了愿的事情。如果我还没有想要修行，我只是被逼着去做行功了愿的事情，哦，所以在道场很多点还是也不断在告诉我们，哦，明理最重要，因为明理了之后你就会自己去激励自己，明理了之后呢我就会知道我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我要怎么做这些事情。在还没有明理的时候都是不断的被人家推着往前走的，那推的人很辛苦，被推的人也很辛苦，哦，所以后续呢跟各位浅浅来分享，哦，我们呢要先把这样的一个信念，哦，一个信心先把它具足起来，哦，先告诉自己我为什么要来修行，先把它确定下来了，哦，好，那所以呢这个信心的部分呢我们又回过头来看看，我们的六祖慧能大师，哦，他在去跟五祖弘忍大师求法的时候，他讲的这样的一个信心，哦，他跟五祖弘忍大师说，我唯求做佛，我不求于物，我今天呢来这个地方来跟你求法，只是为了一件事情而已，哦，这件事情呢是生死大事，那更是这个无限生命的事情，就是我就是要学佛，那最后呢我要成佛，哦，其他的东西都不是那么重要，哦，所以各位浅浅，我们有没有像这个六祖慧能大师有发出这样的一个菩提心？这个或许呢前阵子在听这个法鼓山有一位法师，哦，他在讲这个华严经，入法界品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哦，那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呢是因为有一位善财童子，然后呢他去听了文殊菩萨的一场法会，那听完之后呢他就发了菩提心，哦，发了成佛的决心，哦，但是呢发了这样的一个菩提心出来之后，诶，那我想要成佛啊，而且我的信心是很坚定的，可是呢我应该怎么做我不知道，哦，所以呢他就去跟这个文殊菩萨去请法，说文殊菩萨，那我已经发了菩提心，那接下来我应该要怎么做？那文殊菩萨呢他就跟他说，哦，如果你想要学菩萨，那你可以去什么地方找什么人，哦，那个人呢他就是菩萨呢修得很好，所以善财童子呢他就跟那个文殊菩萨定之后呢他就往下去找那一个人了，那去找那一个人求法之后呢他也是跟那一个人说，这个尊者，我呢我是善财，那我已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就是我已经发了菩提心了，哦，那 我,
我要来跟你请法，请问我接下来可以怎么做？哦，那这个尊者呢，他就教善财童子说，哎，你可以怎么做，怎么做，怎么做？哦，那教完之后呢，这位尊者呢，他就说，哦，我教的呢，只是其中的一个小部分而已哦。如果你想要了解的更多、更详细的呢，哎，我推荐你下一个人。哦，那善财童子呢，就是这样，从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这样，他去跟每一位尊者请法的时候，他一定会先跟这位尊者说，我已经发了菩提心了，哦，请问我应该怎么做？哦，所以各位浅浅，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发菩提心就是成佛，就是六祖慧能大师的这样的一个唯求作佛，不求于物这样的决心，我们一定要先把它拿出来。哦，拿出来之后，我们后面的所有的事情，你都会觉得理所当然，你就不会有任何的退缩。哦，那后续呢，或者这样一集一集慢慢看哦。我看了很久呢，因为每一集有20分，总共看了53集才把它看完哦。那后雪呢，他看到第51餐的时候，他是去跟我们的弥勒菩萨请法，哦，那去跟弥勒菩萨请法之后，弥勒菩萨就叫他唯识论嘛，哦，就叫他一切的事情都是我们的心所创造出来的。哦，所以我们的心呢，要让它怎么样怎么样，大家就讲的怎么去修我们的唯识的这个部分。那求完之后呢，弥勒菩萨就跟这个善财童子说，接下来呢，我推荐你下一个人，这一个人呢，就是你一开始去请法的那一位菩萨，哦，就对，没有错，就是文殊苏利菩萨，哦，所以他第52餐呢，他就去找了这个文殊菩萨。那文殊菩萨呢，他就去跟他聊了前面的51餐的种种的过程。那再来呢，他就第52餐，他就教他哦，应该要怎么修哦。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哈，哦，文殊菩萨就是般若第一哈，哦，怎么样要越来越有智慧。所以呢，这个善财童子他就问文殊菩萨说，这个菩萨你是怎么修的？为什么会这么有智慧？那文殊菩萨就跟他说，我的修法就是不断的学习，哦，就像他教善财童子一样的，哦，就是不断的去跟别人学习，哦，这个别人可以是经典，也可以是大德者，哦，所以他不断的学习，我才会有今天这么大的一个般若智慧。好，那第52餐呢，这个文殊菩萨就是请法完了之后，这个接下来呢，或许就很期待啊，53餐到底是哪一位菩萨？哎，结果呢，文殊菩萨介绍善财童子去找普贤菩萨。那各位浅浅，普贤菩萨他的特色是什么？没有错，就是这个实践第一，哦，就是大行第一啦，哦，这个你知道了种种的一切之后，你一定要去实践它，哦，如果你不去实践它，你只是把它在内心里面学了很多东西而已，哦，那你只是变成一个有知识的人，哦，你不是一个有德性的人，哦，所以呢，这个普贤菩萨他就跟这个善财童子说，哎呀，你很不错啊，你已经学了那么多这个菩萨的修行法门，那我唯一可以教你的就是你要一个一个的去把它实践出来，在你的日常生活当中，哦，在你的生生世世的过程当中，你要把这52位菩萨教你的种种的法门一个一个去实践它，哦，所以或许觉得，哦，这个真的呢，或许觉得对这个这样的一个佛经呢，这个越看其实或许觉得对我们的修行的方法，哦，修行的法门，哦，甚至呢对我们一贯道场的修行是非常的有信心的。各位浅浅，真的后雪帮你们打包票了，走入一贯道修行真的是非常的殊胜，而且是真的这个应时应运的一个法门，哦，这是很棒的。好，所以呢佛经也跟我们说，哦，信为道源功德母，信能远离生死苦，
性能长养诸善根，性为菩提做基础、哦、所以在佛经里面他就不断的跟我们讲哦，在做任何事之前呢，一定先要先把这样的一个性把它提出来、哦、所以呢它是所有的功德的母亲 哦那它可以让我们远离生死，它可以长养我们的诸善根，那最后呢我们的菩提心一定要先以信当我们的基础。所以各位浅浅，信心真的很重要、哦、所以这个后学呢记得曾经问过各位浅浅，这个您对这个修行、哦、或者是您对一贯道的修行这件事情、哦、或者是您对因果这件事情相信吗？诶，蛮多浅浅都相信的哦。啊、但是呢后学又问了下一句、哦、如果零分到一百分，请问您相信的程度几分、哦、这个时候呢就很有趣，有的呢他就是这些大德者呢就很有信心哦，我一百分哦，那就对了、哦、那有的浅显呢就是唯唯诺诺说啊，我只有八十分啊，我只有七十分啊，甚至有些人说、哎、我只有四十分哦，那可能就代表我们深入的不够、哦、所以你对于信心这件事情呢 你看不到、哦、你也感受不到、哦、所以我们的信心就会只有一点点。可是呢很有趣的是，当我们越投入在这样的一个道场当中，其实你的信心会不断的增加，你的信心会不断的就是提升起来、哦、所以或许觉得我们还是要透过不断的去学习，不断的去实践，我们的信心就会越来越具足、哦、所以这个信心真的很重要、哦、那到底呢我们要相信什么东西、哦在我们的道场就有说了、哦、他要我们相信道真、理真、天命真、哦、那什么是道、哦、道呢其实我们在求道的时候我们就知道，道呢就是我们回天之路或回天的方法哦、那这样的一条金线是百分之百正确的。所以前面我们可以来思考一件事情，就是因为道是真的，所以呢一贯道才可以在短短的不到一百年的时间把这样的一贯道的三宝心法呢传遍世界各国、哦、有传遍八十几个国家、哦、那有几十个国家都已经有成立这个道务中心哦、那所以呢如果不是真的，怎么可能会这么短时间的之内把道传遍了世界各地、哦、我们来思考、哦、基督教到现在2023年、哦、所以代表这个耶稣基督呢 他的这个圣经呢传到现在已经传了2000多年了、哦、那传了2000多年，他也是把这样的一个基督的一个法门它传遍世界各国、哦、但是呢我们道场很厉害耶，用了短短的不到100年的时间就可以达到这样的一个成效、哦、所以代表这是道是真的、哦、那理呢当然也是真的、啊、天命当然也是真的，如果没有天命怎么会生软如棉？各位浅浅我们有去想过吗？如果没有天命怎么会有生软如棉？这个后学呢有时候回中影跟冯典师吃饭的时候呢，或许都会偷偷问典说：“典师，你去那个你点到的人有没有人身软如面的？”哦，那这个典师就会很有信心的说：“有哦，这个、哪里也有，哪里也有。然后新加坡的古典团师也是哦，这个他为了要去求证他点到的这个求道人是不是身软如面。”他知道那个浅显归空之后、哦、开着车呢马上冲去，就开了好久冲去他们家，就是为了去见证是不是生软如棉。诶，只是哦，所以你看我们点传师是有天命的点传师，所以归空之后才有生软如棉的这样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显化哦。好，那为什么生软如棉就是成道哦？这当然我们可以从这个佛教的这些高僧大德来看待，在佛教呢没有求道也可以生软如棉啊，但是不容易，为什么？
因为呢，他必须要修到公元国满，是一个得道的高僧哦。他归空之后呢，才有可能是身软如面哦。所以其他的呢就没有那么多。可是，在我们的道场，这个好像求完道之后，绝大部分的人都会身软如面啊。当然有一些有特殊的因缘啊，那种种的原因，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一个一个的去探讨。可是大部分真的都是身软如面哦，这个在我们自己的亲人身上哦，也都是一个很好的见证。所以各位浅显，这个这么好的一个见证都在我们的身边的，那我们还有什么没有信心的呢？那既然有信心，那你又不去做，那你要怎么样才可以回天呢？哦，这个慢慢的就把这些关联性把它连接起来。哦，或许呢，在学习的过程当中，我们会有一些人事的摩擦哦，或者是呢会有种种的一些问题。可是各位浅显，修行这一条路是我们这辈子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不是只有短短的几十年在这一颗地球的时间，我们的生命是无限的。我们的灵性是不生不灭的哦，所以我这辈子做的事情，它一定会在下一辈子去展现出来，去发光发热哦。所以这个有一句这个寄语讲得很好嘛，这个预知前世因，今生受则是哦；预知来世果，今生做则是。所以我这辈子到底应该要怎么做哦？当然，你付出的越多。哦，那你越认真哦，越精进，那当然我们的成就就会越高哦。这也是不断的在告诉我们哦，要认真的去行功了愿的部分啦哦。好，再来呢，我们要信什么？我们要信这个有天堂有地狱哦。那这个鬼神一点超生是真哦。那我们来看一个图片哈，这个图片相信很多浅显应该都有看过哦，这个是在法会的一个显化图哦。那大家有发现吗？这跟我们平常在入关好像有一点点像哦。就是呢，我们前面有佛堂，那佛这个有佛像，佛像有前面有讲师哦，在前面讲课，然后呢两边的点传师，然后呢台下呢就坐的乾坤分班的一个班员。那再来呢，我们四周呢会有天兵天将，会有法律族哦，帮我们这个来护产哦。那天上呢就会有很多的诸天神圣哦，然后万千菩萨他来帮助。那各位浅显，可能平常我们在看这一张图哦，好像没有很清楚。我们来仔细看一下这一张图呢的最上面是不是有两只鹤？鹤的右边是不是两个莲台？各位先生有没有发现？哎，这个两个莲台上面怎么没有菩萨？好像现在才发现哦。啊，各位先生，为什么这个两个莲台上面没有站菩萨？各位先生，这个就是我们的济公师尊跟师母啦。他其实就来到我们的班员哦班级里面。要来护持着我们的哦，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显化哦。那另外一个呢是另外一个国家哦，这个是台湾哦，一个五岁的小朋友哦，他也是去佛堂，然后看到了这样的一个景象哦，然后呢这个回去呢跟自己的妈妈讲哦，然后去找点安师，然后点安师找画家把它画出来。目前有没有发现不太一样？有没有发现几乎一样啊？那比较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只有哪里？只有在这个地方哦，就是我们除了入班的班员之外呢，台湾的祖先们哦，好像过得比较好，比较可以在佛堂坐着听课。可是呢，国外的祖先哦，好像比较没有办法进来佛堂里面。啊，当然这是后者开玩笑的哈，没有国籍的差别啦哈，但是看起来应该是几乎是一样的一个状态哦，这是告诉我们，
哎，真的呢，这个仙佛菩萨是真的哦，那这个鬼神也是真的，一点直超更是真的哦。那后雪在这边呢，也要稍微跟前前分享一个另外一个概念啊，就是我们呢，我们来佛堂听课，我们的九玄七祖，我们的有缘分的祖先，他可以来到佛堂来听课，这件事情呢也是真的哦。那、当然不是所有的冤，我们的九玄七祖都可以来，有的呢他会在地藏菩萨那边，有的就可以来到法会的现场。好，重点就来了，那各位亲，你知道吗？我们的祖先呢，是因为是透过我们听到讲师的课程，然后呢，我们的心里面去理解了讲师的内容，他们呢才能感应到我们的内心在想什么。所以这个后雪也跟前面分享一下，之前后雪在看那个佛教徒生死观的时候，他有讲到人死后呢有一个状态叫中阴身、哦、那这个中阴身呢，他呢就是我们的这一些无形大德啦，还是我们这些祖先们齁、哦、各位先生，他是听不到我们讲话的，他也看不到我们在做什么，他唯一可以的就是他可以去感受到我们内心在想什么。所以他这个状态呢，依照佛教的经典记载，他们这个无形大德祖先的这样一个状态叫意生生，意念的意，生命的生，的生，然后身体的生，意生生。所以呢，他是感应到我们的内心，有缘分的人的内心，而明白了所有的一切。所以重点不是你念，像我们在诵经，在诵经回向的时候，各位先生，这个诵经把它念出来是念给我们在世的人听的，这个要回向给这一些意生生的这些无形大德，它重点是在你内心对这一部经典理解了多少。所以以前我们是不是在佛堂听课有听到一个概念叫这个诵经不如解经、哦、解经不如行经。各位先生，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我们把经典的内容把它落实的做出来，功德有那么大？是因为我们在做这样的过程当中，我内心是很法喜的。那为什么要去解经？是因为我越理解这一部佛经要表达的义理是什么。因为你在看的时候，你明白了，诶，我们身边的无形大德，我们的九玄七祖，他们才明白耶。所以各位亲亲，我们在看，我们在诵经的时候，如果你对经文的内容是一知半解的，是不，其实完全不清楚的，其实他们感应到的也是模糊的哦。所以后雪那一听到那一次，就是听到那一场讲座的时候，后雪就突然就有点吓到了，哈，原来我们的九玄七祖是一生生是感应到我们的内心哦，所以如果所以后雪之前在看这个这个脸书上有一些这个仙佛，有一些那个浅浅在分享一些东西的时候，后雪其实内心是很有疑惑的。后雪为什么会有疑惑？是因为后雪看到了那一篇的文章，大概是这么讲的哦，他是说这个济公老师说，徒儿们啊，你们来佛堂上课，你们的九玄七祖也可以来佛堂上课，可是徒儿啊，当你睡着了，你的九玄七祖呢，他们也听不到任何的东西哦。哦，那后雪以前看到这样的一段文章的时候，后雪其实内心是起了蛮大的疑惑，奇怪为什么会这样啊？不是我来，祖先也跟着来吗？啊，我睡觉是我的事情啊，讲师讲课给我的祖先听也可以啊，那为什么我睡觉，我的祖先就听不到？哦，以前后雪是有这样的一个疑惑，可是呢，自从后雪听了这样的一个佛教徒的生死观，他讲到一生生的这样概念，哎，后雪突然全部都通了，哦，原来是因为他们是感应到我们的内心，所以他才能有所体悟。所以各位浅显，我们在听课，如果你懂得越多，
的九玄七祖他们受益的就越多哦。那如果你在听课的时候你是在滑手机，或者是你一边在做其他事情哦，一边在看着自己的书哦，或者是一边在打妄想哦，或者是直接睡着了，各位贤贤知道吗，我们的九玄七祖它其实感应到的也是我们在打妄想看手机睡觉，它其实对真理其实是没有受益的哦。所以到这个地方，浅浅我们就慢慢来了解，上课真的要认真上哦，真的要理解的透彻会是最好的一个部分啊。好、哦，好，当然呢还要信什么哦？要来信我们的先佛显化是真哦，那先说后应也是真。那相信的这部分很多浅浅在课程当中已经有听过很多浅浅在分享先佛班啦、的显化啦。甚至呢很多有一些浅显他如果遇到一些生命垂危的时候，有时候先佛也会显化。这个我们这个礼拜六跟礼拜日刚好去神元山有这个福训营，那我们礼拜六晚上呢的晚会是我们呢就到神元山的户外去这个散心哦，去进行哦。那后雪刚好很有缘分哦，后雪旁边这个就是那个玉智学长，就是哈利学长，可能有不少钱也不清楚他哦。他就是前几个月从在上班的时候从三楼掉下来，然后全身粉碎性骨折的一位前显哦，所以有很多的点传师哦，都有带着很多的人去帮他叩慈悲头。去帮他这个渡人，然后做功德回向。那其实后雪很惊讶哦，因为从他全身粉碎性骨折到他正式出院不到两个月，然后呢到现在不到半年，他竟然可以跟着我们出去这个户外这样走路哎。那后雪就刚好他在后雪旁边，后雪就跟那个学长问说：“哎，学长你。”可不可以大致跟后雪分享一下你这个过程当中的前因后果是什么？真的呢，听完之后，后雪真的只有几个字，叫做感谢天恩师德。哦，如果不是天恩师德，怎么可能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哦，所以当然后雪没有太多时间可以把那个内容呢把它重新讲，不过后雪就是把内心的感受跟各位前贤分享哦，如果有空。其实可以邀请这个玉智学长安排一堂成全班，让他来跟大家聊聊这个过程哦。就是大家对这个会对道场哦，对仙佛会越来越有信心了哈。好，再来呢，还要相信什么？相信三期末节天盘转变是真哦。各位浅显，我们现在呢已经是正式进入到白羊期哦，我们在。而且我们不是只有在白羊期有在修行哦，其实各位浅浅，我们每个人其实在青羊期我们就有在修行的，在红羊期我们也有在修行的哦。那现在呢刚好转换到白羊期的初期，我们在这样的一个时代呢来出生哦。那为什么会出生哦？其实我们都会知道，我们有点是常跟我们说，你看那个先得后修哦，这个为什么会这样哦？两次就用一个比喻，你看哦，以前要买房子、买车子，你一定要把钱赚到一定的量，你才能去买一间房子，你才能住进去，你才能去买一辆车，然后才能开。现在不用呢，现在都直接那个车贷、房贷哦，先让你使用，你再慢慢去还贷款。而且我们的道是不是也是先让你得到了之后你再慢慢来修哦。那以前呢都是红砖红瓦红屋顶，现在都钢筋水泥，都以白色为主哦。所以天盘的转换其实政府也没有规定，可是它就是应时应运，就是因为白羊期到来，所以所有的一切慢慢都转换成白羊期的一个样子哦。所以呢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天盘已经转换，那我们现在是在白羊期，白羊期修的呢是菩萨行，哦，所以你看哦，青羊期有修到，
可是没有道可以办，所以他只能修。弘扬起呢，也是只可以修，但是没有机会可以办，因为道降师儒嘛，也没有什么机会可以办到。可是到了白扬起呢，哎，济公老师就跟我们说了，所以各位徒儿啊，我们修道修心，我们办道尽心，所以在白扬起，你的修行要有所成就，你必须要一边修一边办。它很像我们的左脚跟右脚一样，左脚叫修道，右脚叫办道。哦，这样呢，要一步一步的往前走，它才是一个比较正确的方向。哦，所以在大宝基金他就有说喽，释迦牟尼佛亲口说的，弥勒，我嘱咐你，当末世后五百岁，正法灭时，汝当守护佛法僧三宝，勿令断绝。哎，我们的重点呢，把它放在当末世后五百岁。最近如果按照佛经的计算方法，它大概就是释迦牟尼佛跟弥勒菩萨说，我嘱咐你，在2500年后正法灭时，你要来守护佛法僧三宝。所以各位前面我们听到2500岁，请问是多年？哦，对，所以就对了哦。所以弥勒菩萨在这个时候，哦，他要来这个，他要来担起这个天盘的重责大任，哦，然后要来度化众生，要来三朝普度喽。好，那还要信什么？要信生死轮回因果报应是真，冤孽业已是真哦。这个在我们爱想就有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就是我们的许备山的故事哦。这个，确实是哦。我们的徐摊主那个以前是完全不信鬼神的，后来呢，或许听说的，好，有人去问徐摊主说，啊，以前你不是不信啊，为什么你现在这么发心的来做行功疗愿的事情？那个徐摊主的回应是，那是因为你没有遇到啦，所以你不信啦，如果你真的已经亲身的去遇到了，你不信都难。哦，所以这个告诉我们，确有这件事情。那如果真的有，那我们还要把它装糊涂吗？还要把它装迷糊？还要鸵鸟心态吗？那就是自欺欺人哦，那也不行哦。那最后要信什么呢？要信圣贤仙佛是由人所修成的。所以你看哦，我们所有的仙佛菩萨，有哪一尊仙佛菩萨都不是人修成的？好像每一尊都是哦。我们随便来举一下八仙，八仙就有一句很有名的偈，叫神仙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心不坚。所以你看到我们的李铁拐，他是钟汉里，我们这个八仙呢，通通本来都是凡人，不要说八仙而已，我们的弥勒菩萨、释迦牟尼佛、耶稣基督，我们所有在地球上的所有这些圣贤仙佛，每一个人都是从凡人所成就上去的。所以各位贤贤，我们好像看到这边好像对自己越来越有信心哦。哦，原来他们本来也是凡人呢，那我现在也是凡人呢，那只要我做的不比他们差，好像我好也可以跟他们一样哎。哦，那这个时候呢，信心呢就越来越具足咯。好，那再来呢，第二个我们要来谈愿。愿呢是什么呢？愿就是我们的理想，也是我们原来的心，所以在劝发菩提新闻他就有说了哦，修道入门发心为首，那修行的极物呢，地愿当心，心发则众生可度，愿力则佛道堪成。所以各位贤贤，我们的菩提心，我们的慈悲心，把它发出来，那众生呢，他就可以得度呢。那我们的愿呢，如果把它立下去，当然要不断的去立这个愿嘛。这个不修习菩萨呢，他就很常重发心愿，因为呢，不修习菩萨呢，他当初在还在世的时候，他就会去立下一个愿。这个愿呢，在崇德来讲，他们叫目标。那这个目标呢，可能3年后、5年后达成了之后，不修习菩萨没有因为这样就心满意足，他还是会重新的在这样的基础下重新又立下了下一个心愿，然后呢全体的发一同的道亲就共同的去实践，
哦，那三年五年，哎，又完成了，哎，再发一个新的愿，哎，那大家又一起去拥护，哦，所以这个呢，愿力呢，则佛道堪称哦，这是一件很殊胜的一件事情。所以呢，我们的师尊老大人也说了哦，这个愿呢是行功立德的原动力，那愿呢也是修道人的凭据，哦，所以你看我们在学修讲办的过程当中，哎，我们有新春愿，哎，我们也有这个清口愿，对了哈，哦，那或许顺便透露一下，我们明年呢，神元山有大忏悔班哦，那他就有一个又有一个愿可以来立的哦，所以这个愿呢，就是我们自己的课表，也是跟仙佛的契约，所以俗话说啊，人有三愿，天必从之，哦，所以不断告诉我们这个愿，哦，很重要，哦，那各位先生，我们的愿呢，我们在发愿的时候呢，我们要告诉自己，哦，不要发那个很小的愿，那个很小的愿，哦，你不用发，你去做就好了。我们都要发那个愿，哦，就是我要稍微努力一点，或要我要认真一点，我要积极一点才能去立下的愿，比如这么说好了，比如说，假设呢，或许不是真的，假设候选去年度了十个人，那今年呢，候选就愿呢就要稍微再增加一点点，我今年发愿我要度十一个人，好，那今年如果十一个人也完成了，那明年我就要告诉我自己，哎，我要发愿我要度十二个人，哦，就一年要比一年的增加一点点，好，哦，所以这个愿呢是非常的重要的哦。不要今年度了十个，然后明年新春愿的时候就写我要度一个人，哇，那度一个人不是很简单？对你来说不是很简单？那你为什么要写一个？你要写十一个才对啦，哦，好，这个是或许鼓励自己、激励自己的一个做法啦，哦，好，再来呢，修行呢要发广大的心力坚固愿，到底要发什么愿呢？我们先来发六条大愿，哦，第一个我们要先发众圣清凡的愿，哦，众圣清凡呢就是在告诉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哦，学习修行的过程当中，圣跟凡它都是很重要的，那到底哪一个重哪一个轻，其实决定权是在自己的内心，后雪呢就会常常跟我们火算的学生这样讲，哦，其实我们在探讨这个众生清凡这件事情的时候，众生清凡呢是一个过程，哎，我们慢慢来谈，哦，我们先来看，哦，假设这个人他还没有求道，哦，还没有修行的观念，这个时候呢这个人他就是全凡无圣，全部都是凡业，没有圣，没有圣业这件事情，哦，那但是呢他慢慢引导他走入道堂之后，他求了道，诶，那他也愿意开始出来参班，哦，出来入班听经文法，出来当志工，诶，这个时候呢你就会发现，哦，这个人的状态呢从全凡无圣，诶，进步到这个众凡轻圣，因为凡业还是很重要，诶，或许讲这个是事实哦，这个我们火算经营这么多年，哦，或许就有这样一个深深的体悟，这个在学生的时候，诶，每个学生都很有时间，你请他要六日要出来佛堂帮办，你请他要去做什么，诶，配合度相当的高，哦，可是呢这个学生只要一毕业之后，各位贤贤，一个22岁的年轻人毕业之后，他即将要面临到的就是他的就业问题，那请问22岁的年轻人，他身边有钱吗？没有钱，他需不需要身边有一些钱才有安全感呢？没需要，所以这个时候呢，他就会把比较多的心思放在凡业，哦，然后呢，这个时候选就会改变自己的想法，就会告诉自己，现在20几岁的这个阶段是他们冲事业的阶段，哦，应该要让他们去冲事业。啊，但是呢要告诉他们不能全部佛塔不能全部都放掉，哦，应该要至少你一个月你要花一天甚至要花2天出
来佛堂学习、哦、如果你可以一个月有一天，一个月有两天，你或许就觉得很满足了、哦、为什么？因为他现在这个阶段就是最需要去冲事业的阶段，还是要给他们，还是要给他们这样的环境去做、哦啊、但是呢，当他慢慢、在这间公司或者是去创业的过程当中、欸、慢慢稳定了之后，而且这个当他的反业稳定之后呢，他才会比较有时间出来做圣业、哦、所以慢慢的去跟他们沟通，稳定了之后再来呢，他们就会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叫半反半圣、哦、就是反业跟圣业是各半的。好、哦哦、那半反半圣的过程当中呢，他们就要去学习，学习什么？本来是要学以反养圣，我要去工作赚钱，但是呢，我要来养我圣业的这一部分。哦、但是慢慢的，他从半反半圣要进入到众圣千反的这个时候，你可见这个很有趣哦。他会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叫以圣养凡。什么叫以圣养凡？就是呢，我的心思呢，都把它放在我的圣业上面，可是呢，我的凡业也一帆风顺的在进行。欸、后雪最近就有这样的一个深深的一个体验哦，在后雪出来创业的初期哦，真的很辛苦。可是呢，在过程当中，其实我们也没有把凡业把它遗忘掉，欸、我们还是很积极的去、把圣业这样慢慢的做。欸、后雪发现哦，后雪真的很有福报。后雪跟迪三两个人这样聊起来，我们真的感谢天使的，真的很有福报。因为呢，我们在很认真的在做我们圣业的过程当中，济公老师真的没有让我们饿着肚子，所以我们的凡业呢也越来越顺利、哦、越来越一帆风顺、哦、那这个就有不少的那个朋友啊，就是那个做生意的朋友就跟后雪说，哎，洪老师啊，你现在的菜都全部都种这个没有空间可以种啊，啊你的菜都卖光光了啊，那你要不要再去扩产？哦，一开始说真的，后雪有心动，说哎要去扩产，哎好像不错哦。可是后来后雪想一想，不对，我不能扩产，我一扩产我要花好几年的时间去背负债，那我是不是又时间又被这些凡业所绑住了？所以后雪就跟第三讨论说，我们不用扩产。我们就把这一间工厂好好经营好就好，反正这个衣食也无缺了，哎，这样也不错、哦、所以他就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叫以圣养凡啊。当然最后呢，我们就会像我们的傅前人啊，我们的点传师，甚至有很多，我看我们很多领任，他们退休之后呢，就进入到又下一个阶段，叫做全圣无凡哦，全部都在正波堂的代志。家品马龙在测佛堂的代际哦，这个时候各位显显，这个时候他不是圣人，他是什么人？他不是菩萨，那他是什么？因为他一心一意都在利益众生，一心一意都在度化众生，那他就是菩萨啦。哦，所以菩萨不用等到归空之后，还需要人家跟你印证说啊，你就是菩萨，不用。他在人世间做的种种的事情，就跟菩萨没有差别，那他不就是菩萨的吗？哦，所以这个哦，好像越来越有信心了 哦，所以这个我们这个让他跳过，再来我们来看一下财法双师。这个为什么要财法双师？哦，这个就是我们点燃师常跟我们讲的，我们要三师并进哦，我们要财师也要法师，最后呢，我们当然要五位师。那各位先生，我们在谈财师的时候，真的不用怕，我们只是提供一个机会，让众生可以去行功了愿。好、哦，不要起的那一种念头说，哈，我就拍谁，我就拍谁去讲话，哎，我就拍谁去讲那个公杯，想把它剥皮。其实完全不用去担心这件事情，因为要或不要，其实决定权都在对方的手中。但是呢，我们有没有提供这样的机会？让我们的道场的道亲，甚至让我们的亲朋好友有机会可以来行布施，
因为行了布施功德，利益受益最大的还是他自己啊。他把钱布施出来，最后钱还是回到他身上去啊。哦，所以完全不用去担心说哈，这不好意思说，其实不用担心。哦，那当然第二个呢，很重要的是法师的部分哦。法师的功德呢是无边无量的，所以各位浅显，莲师常告诉我们，我们呢要常常开口，常常去度人求道，常常去成全道亲，哦，常常去劝人为善，哦，因为呢我们常常开了这样的口，其实我们就在行口布施，哦，那就会越来越多的人有机会可以来走进道场，可以来道场修办道，哦，尤其是我们11月26一二圣堂20周年这一天，我们要来落实这个百人上岸计划，我们要来度100个人来求道。那我们发了这样的我们的前任发了这样的一个宏愿，希望当天有100个人求道，那谁来执行？各位浅显，这个前任发的愿，看到前任他就提供了一个机会，提供了一个这样的环境，提供了一个这样的立场，让我们每一个想要修行的人可以去实践的。所以前人的愿发出来，真正受益的人也是我们自己，不是前人。当然前人也会受益的，可是真正受益的是我们愿意开口去度化众生的每一个人，所以这个非常的重要哦。好，所以呢再来呢，我们还要发什么愿呢？我们要发清口如素愿，那当然这是跟我们的弥勒祖师，我们的这个弥勒法门很有关系的哦。我们都知道清口如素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正式的拜入这个弥勒菩萨济公活佛的门下，成为住世弟子，关门弟子哦。所以你看哦，清口如素之后，佛盘首先把名列，各位浅显，只要你清了口，天上就有你的位置了，因为你已经可以从外院正式走入内院，只要到内院你就会有一席之地，这个要对自己很有信心哦。好，那当然呢我们要发舍身办道的愿，那很多浅显看到这个愿，其实会有一点点不敢想、哦，但是后雪呢有一次在听讲座的当中，后雪听到有一位讲师，后雪觉得他这样的讲法更好，他说所谓的舍身办道，不是叫你什么事都不要做，凡业什么都不要做，家庭什么都不要做，就全部都去办道，不对。他说各位浅显不要忘记了，我们是道降活宅，我们在家庭里面修行，那既然在家庭里面修行，我是别人的爸爸，我是别人的妈妈，我是别人的儿子女儿，我是别人的阿公阿嬷，那这个家庭的义务我就要去遵守啊。那既然有家庭的义务要去遵守，所以舍身办道的解释要改变一下。什么叫舍身办道？舍身办道呢，就是不管你在人世间做什么事，你的心心念念都是为了要去利益众生。比如说我今天工作赚钱，工作赚钱是为了让我活下去，我活下去是为了要来利益众生，各位先生，他在告舍身办道，其实也有呢。对啊，我今天约朋友去爬山，那爬山不是重点，重点是我想要去陪他聊聊因果，陪他成全他，让他有机会走入道场。各位先生，你也在舍身办道。我今天呢陪朋友去，学生啊，以前我们还当学生的时候，陪朋友去唱卡拉 OK， 去 KTV， 但是唱歌只是为了情感的交流，但是背后的意义是为了要去度他来求道，是为了要让他走进道场。那各位浅显，虽然我们在唱歌，虽然我们在爬山，虽然我们在赚钱，可是我们都在利益众生，各位浅，这样就叫舍身办道。听到这里好像觉得，我好像也可以发舍身办道愿的，好像也没有那么困难的，因为我还是可以做我的事情啊，只是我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
我的另外一个信念是为了要去利益众生，哎，那就对了嘛。好，再来我们要来开设佛堂哦。那开设佛堂呢，是为了让我们家的家人有机会有一个环境，可以每天早晚献香，跟仙佛菩萨来结缘哦。所以科学很重要哦。有了佛堂之后呢，我们的你们家有佛，我们家有佛堂哦，大家知道吗？仙佛菩萨会派天兵天将来巡视的，所以我们的家庭就会更安全哦。那有了佛堂，每天就要早晚献香，那透过早晚献香可以去落实我修行的精进力哦。所以这个每天的早晚献香就是代表我们是不是每天都很精进。以前后雪不明理的时候，后雪都会跟爸爸妈妈说，佛堂是你们要设的呢，为什么每次早晚献香都叫我们小孩子去献香？以前真的不懂事哦。可是后来慢慢长大之后，后雪就会跟爸爸妈妈分享这样的概念，说其实啊，不要因为佛堂设了然后有人去献就好，不对，应该是要让每一个家人都有机会去献香啊。当然如果很忙，那就可以先偶尔一次两次没关系，可是呢，只要有佛堂，有多少人我们应该要一起献香。所以最近后雪如果回咖喱，因为我们家的佛堂从三楼移到一楼来的，那我们佛堂的旁边就是我们的客厅，每次爸爸如果说要献香的时候，哎，很有趣，电视就会把它关掉，然后就会开始把全家的人聚集起来一起去玩现象哦，那就很好。那比如说在火石场，我们也是刚跟我们的学生分享这样的概念，因为每一个人他上班啊，他下班时间不一定，所以你如果要约一个固定的时间一起玩现象好像不容易，但是约早现象比较简单，我们每天都11点，全部的火石场的助火人员就会一起早现象。可是晚现香不容易，所以后雪就会跟学生说，晚现香好，我们这样，先回来的人先去献，后回来的人你不用去管前面已经有没有人去献香的，你只要告问你自己，你今天有没有晚现香的。如果你今天还没有晚现香，你就自己去晚现香一次，不点佛的也没有关系。所以就变成献香叩首是我们每一个助火人员的修行功课哦，那这样对修行就会更落实哦。好，所以这个是后雪用火石场的经验哦来跟各位先做分享哦。那再来呢，要发什么愿？发开荒下种愿。开荒下种就是我们点燃师不断在告诉我们的，要开荒破佛种哦。各位先生，开荒不是只有到国外去才在开荒。只要这个地方哦，只要这个人还没有求道，只要这个地方还没有道场，你去经营它，你去这个开荒，它其实都是开荒哦。所以呢，我们的火石场也是一种开荒，那我们的读经班也是一种开荒哦，我们的去访亲也是一种开荒。所以各位先生，开荒下种，它讲的是我们每一个人愿意去度化众生，去经营一片一方道物的这样的一个信念，叫开荒下种。所以千万不要说，哎，我到国外去我才有开荒，我在国内就没有在开荒，不对，哦，时时刻刻都可以在开荒，哦，所以这个是后学告诉自己的一个心愿啊。哦，再来呢，立愿有什么好处呢？当然了，我们就有这个确定修行的目标，激励自己的心智，报答天师德，感召仙佛的助力跟佛盘助阵，所以立愿真的好处非常非常的多。再来呢，我们的行，这个才是最重要。我们在讲善财童子第53堂的时候就讲大行第一，普贤菩萨，所以千万个理念不如一个实践。对，活佛老师跟我们说，如果你不愿意就不要谈什么愿力，如果你不愿意你只会有怨言而已，所以重点还是在你愿意哦，愿意你才会去实践，你不愿意你只会觉得很烦，
你只会觉得为什么别人都要要求我，你只会觉得为什么都是我。不，各位浅浅，那你没有在修行，你只是人在这个地方而已，你还没有真正进入到修行。好，那至于该怎么做呢？当然我们就要来谈啊，谈学修讲半行哦，这个是我们在道场翻办的过程当中的五个阶段，要先透过学道哦，慢慢学哦，那学无止境哦，各位浅浅，学海无涯。要不断的去学，像文殊菩萨一样，不断的去学，不断的去学，不断的去学。就算你学会了，哦，你还有其他还没有学到的啊，你还是要去学。哦，那学了之后呢，就要去修。哦，修之后呢，就要学习当讲师。哦，不只是在台上讲课，在台下也可以讲课啊。或许发现有很多老菩萨，虽然他没有办法到台上去讲课。可是私底下呢，在厨房哦，在家庭里面哦，他其实蛮会讲道理的呢，去度化众生，去干嘛干嘛，他蛮厉害的 哦。再来呢，要办道，再来呢要去行道，这个是过程然后。好，那至于呢，现在我还不知道该怎么做的情况之下，应该怎么办？各位浅浅，我们先立定一个立于不败的基础，这个基础叫跟对团队。你只要跟对团队，其实你就立于不败之地。不管怎么样，至少你就会还不错，因为团队走到哪里，你就到哪里哦。所以一定要先学会跟团队。可是各位先生，不可在这样的一个修行的过程当中，不可以总是在跟团队，不可以啊、不是说要对立，不是的。我觉得意思是说。如果你都没有自己确定自己的修行目标，你总是这个很迷信，傻傻的跟着别人走，那就会像一开始候选讲的那个英国的马拉松的故事一样，这个整场马拉松1000多个人，只有一个抵达终点，其他1000多个人都偏离了原来的轨道，都没有抵达终点。哦，所以他也说，哎，我跟对团队啊，我跟第二名啊，结果第二名跑错方向了。哎，那就奇怪、哦、所以我们的团队一开始先跟、哦、那后来要确定自己的目标啦、哦、好，再来呢，最后我们要来谈正道。正道、我们用实际的案例来谈好了、哦、我们来看我们自己心意单位义和的部分、哦、我们来看哦，我们的何老前人他就证得了元德帝君、哦、我们的何老前人的母亲成就了慧觉菩萨，那我们的陈前人呢，成就了一手大仙，那我们的陈点团师，陈伯仁点团师成就了玉德大仙，我们的周正山点团师成就了泽恩大仙。各位有没有去发现，或许在这几位前点团师的这个正道果位，或许发现了一件事情。只要你很认真的开荒下种，只要你很认真的去开产稻物，只要你开出一片的稻物，你是这一群稻物的领头羊，其实你的果位都不会太低。哦，那当然这不是在争果位哦，或许要讲的是这一片的稻物是要你去开辟出来的哦。不是你从别人那边接过来的哦，接过来的，当然你如果很认真去经营，让它更发扬光大，那更好。但是后雪觉得，我们要尝试告诉自己，我们要学习去开辟一方道路出来哦，这个才会有开荒下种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所以看我们这几位点传师，很多领任，他们都很有这样的一个大愿力，想要去开荒下种。想要去成就一方的道务，哦，那这个，你看哦，我们的陈点元师、周点元师，他以前在世的时候，他就在做这些事情啦、啊。对啊，你看我们现在很多点元师，他做的事情跟陈点元师跟周点元师做的事情一样啊，包括我们的周前人，他在做的事情跟这些点元师也都一样啊，好像也没有什么差别哦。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会更有信心。或许有一次去引队跟我们的学生说，我跟你们讲，如果你想要跟未来的菩萨、未来的真君
未来的大仙拍照，请找周乾人，因为周乾人以后一定是大仙以上的国位。因为什么？他从这些人的身上，哦，这些点人的身上，我们就已经印证出来了，一定不会太差，哦，所以这个是很有信心的一件事情，哦，所以我们的学生哦很可爱呢，这个听到候选这样讲之后，他们就纷纷的去找前人啊，找各个点人士拍照，甚至我们的焕明学长更有趣，他毕业的时候拿着自己的毕业纪念册去找每一位点团师签名呢。而且我们的毕业纪念册都是找自己的同学、自己的老师签名。我们家焕明学长的毕业纪念册，竟然是找点传师跟前人签名的，你看有没有很有智慧？我觉得哦，很赞叹哦。所以这个是这个正的部分的哦。那后来最后后学来分享一下结论。结论呢，就是古时候的修行人呢，把信、愿、行比作往生西方的三种资粮。既然是什么叫资粮啊？资粮就是粮食啊，哦，所以一定要有信，也一定要有愿，最后一定要有行，因为非信无以立愿，非愿无以导行，非行无以正所信，哦，而满愿而所满愿也，三者不可缺一，哦，所以各位浅浅，信、愿、行是我们每一个修行人的三种资粮，正是后来的结果。那你不用去强求结果，我们只要把重点、把目标放在前三个信、愿、行，最后会证得什么样的果位是以后的事情哦，不用去强求它。但是信、愿、行，我们要很积极的、很努力的去完成它。对，这个是后学今天用短短的几十分钟的时间，然后来跟各位浅浅做心得分享报告哦。那其实后学每次讲完这一堂课，后学真的是越讲越有信心，呵呵，真的越讲越有信心。我们的修行是很有信心的一件事情。好，那以上呢是后学的分享啊。最后呢，祝福我们在座的各位浅显，我们每一位浅显呢都可以福慧具足，那都可以身体健康、平安喜乐，那我们的道场呢都可以刀红斩。那感谢上面慈悲，感谢各位前贤。其实请问各位前贤大德，大家晚安。莲师慈悲说要后续给后续学习的机会，哦，感谢莲师慈悲。那么刚刚我们听到崇慧领任讲师呢跟我们分享了修行最重要的信、愿、行、正嘛，哦，啊，当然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离不开信、愿、行、正。那么大家今天呢，听到他跟我们更详细的来分享了信、愿、行、正，哦，让我们学习到真的在修道的过程当中呢，如果没有建立了信心，那你就没有办法发出那个慈悲心，发出那个慈悲度人的心。啊，所以呢，在信念行正的过程当中呢，让我们去体会到有很多的思路，还有很多的盲点，在我们修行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不知不觉的就没有办法去把它理清。就好像崇慧领任跟我们说的，你为什么要修行？这个问题呢，也或许也没有时常说很认真的去思考这个问题，还是说你为什么要去度人，还是为什么你要清口？其实这个问题呢，你要向自己的内心找答案呢，才能更清楚的你今天要为什么要修行，哦，如果你自己都没有去追根究底的话呢，有时候呢，我们就会有信心不足的时候。那你信心不足的时候呢，那你就你的心呢就会比较懈怠，那就没有办法精进。那所以呢，在信愿行正呢，首先真的你的
的信心、你的信念，你经过刚才那个洪伟领任跟我们分享的，你真的是越修行越有信心哦啊！他、啊、在修行的过程当中呢，真的啦，就好像你如果师母实现说摸着根的成果嘛，摸不着根的瞎修行嘛，所以那个根，如果以我们现在来说，就是说，你一定要来求道嘛，啊，求道呢，明白的自己的佛性，你才有信心嘛。就好像六祖慧能大师说的，他已经开悟了，明白自己有一个佛性了，所以要去拜五祖呢，印证说唯求作佛呢，不求一物嘛。啊，所以呢，为什么古时候呢，有时候千里往名师，万里求口诀，他们就是摸不着根嘛，摸不着根才要千里往名师，万里求口诀呀。那今天我们求了道，摸着根了，我们对修行有没有信心？建立在自己的内心哦。所以呢，今天这个题目呢，让我们深深去感受到，真的信愿行在我们修行的过程当中呢，真的是三个资粮哦，三个资粮哦，让我们可以找到自己为什么要修行哦。啊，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或许就不再多讲哦。啊，感谢莲师慈悲，感谢各位千年大德一起来护持我们的明德班。好，谢谢大家。好，现在一起闭班，大众听起来，向无极老母行三鞠躬礼，前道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感谢莲师慈悲鞠躬。感谢讲师慈悲鞠躬，坤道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感谢点灯师慈悲鞠躬，感谢讲师慈悲鞠躬。好，大家待会再见。好，点灯师各位姐姐，拜拜。感恩感恩。晚安，各位姐姐晚安。哦，博士教授优秀优秀。可能可能可能吗可能不是叫少年的能够修行吃素的利益。